大家好，我是静姐，这是我养的蝴蝶兰，一共11棵。所有这些蝴蝶兰里呢，除了这一棵还在原来买回来的介质里面，其他的都改成水培了。你可以看到有些玻璃容器的能看到有水。我是从今年的2月底3月初开始水培的，因为1月份的时候去了一趟新加坡，看了好多蝴蝶兰，实在是太美了，所以回来之后呢，就很想能够自己养开花。上网搜了一下，觉得用水养这种方式比较适合自己吧，就说来试一下。除了有2棵是之前养的半死不活也不开花的以外，其他又买了一些打折的，因为回来试手吧，怕不成功。结果没有想到是相当的成功。这一串花是8月份开始开的，也是我养开花的第一颗蝴蝶兰。这几个小花，这一颗是第二颗，然后其他的很多还有骨朵，陆陆续续就都会开了。可能看到背景里有那些橘黄色的，是我院子里的君子兰。顺便在这儿也说一下吧，正好他们在开着。因为在悉尼的话呢，君子兰养开花真的不太稀奇，也不是很值得炫耀，但是它们真的很漂亮。悉尼的气候特别适合君子兰，可能是只要是在没有就是全日晒的环境，就是半阴的环境里面，君子兰就会长得很好，不用浇水，不用施肥，完全不用管它。每年到悉尼的冬末春初的时候，就会这样很灿烂的开了。